一点消息都没有吗？没有。林少，放下枪，我饶你不死！我在来的路上遇到了军超，他们一定会有所察觉。你们只有12小时，如果12小时能够回来的话，我还能够活，也可以把他们一举歼灭。林谦，受我。你在哪儿啊？我已经快到酒店门口了，你安心比赛，一会儿见。疼吗？你消失的这段时间，我真的特别害怕去这样失去你。 我不害怕危险，我害怕没有你的世界。你还记得我曾经说过一句话吗？我们是可以把后背交给对方的战友。你知道这句话的分量吗？在我心里，你也一样重要。 这个宁维凯还能没这么个破比赛翻盘啊？现在宁维凯做什么呢？哦，目前还没有什么动静。宁维凯他可是个人精啊，咱们呀一定要赶在他之前行动。还有，联系蔡记者，让他尽快过来见我。明白。小卒子过了河，你不也还是小卒子吗？宁维凯。 看你这回怎么翻盘！来，蔡记者，这是这里最有名的主演厅，你尝尝。好，宁总，您现在可是时尚界的大红人啊，这么有钱，请邀我品尝，我真是受宠若惊啊！蔡记者真会说笑，我现在早就已经不在金宝瑞了，只是闲人一个。平时除了喝喝茶，我还能干什么呀？ 宁总，看来今天这茶别有一番滋味啊！那蔡记者品出茶的什么滋味了吗？尝出了宁总想要重回新宝瑞的雄心壮志。蔡记者。 我们也已经认识这么久了，我也就不瞒着你了。我今天就跟你直说好了，祝韩冲能给你的，我只会比他给的更多。这一次，我真的希望你能帮帮我。宁总，恕我愚昧啊，我只是一个小记者，不是什么商人，我追求的是摆在我眼前的事实。 可没有像您的眼光那么长远。好了，感谢您今天的好茶，我还有事儿，我先走了。好啊，那既然蔡记者有事儿，我也就不强留了。希望下次有机会再约您一起品茶了。 到底什么意思？看来我们给出的筹码，他并不是很感兴趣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说吧，想去哪儿玩？哥带你去。哥，上次那 KTV 也不错。哎。 好主意，走。 艾姐，现在哪儿呢？当然是要去潇洒了。赶紧回来，爸爸有事要问你。怎么了，姐？这什么事儿啊？老爷子心情怎么样？别问那么多了，赶紧回来。不想回来就别让他回来，让他死到外头。我知道没这个儿子。 爸，别生气，别生气。
下车，怎么了？哎，放你一天假。啊？自己解释一下吧。看邮件吧，你能把你手底下剩的那些新闻都给我抄回来？这当然得看小朱董你的报价了。您是生意人，这一分钱一分货，我想不用我多说。好，就喜欢跟你们这种文化人打交道。爸，你从哪儿弄的这些照片的？我得找着这个人，这个人想害我呀！你以为抓住说真话的人，你就后顾无忧了吗？那这怎么回事？不是这个名单怎么？你还好意思提名单？我上次不就跟你说过了吗？他们都是当年跟随你爸爸我一起打天下的，没有他们就没有我们驻扎今天的基业，人奔了网奔。我看你是翅膀硬了，你什么都敢干，你怎么不把我的名字也写上去？你怎么不把你爸爸我清除出公司？韩冲，看你把爸爸气的，赶紧认错。我没做错。你不思悔改，你为了和宁伟凯作对，私下里买通记者去爆宁伟凯的黑料，你这样做新宝瑞也跟着赔进去了，你糊涂啊。爸，我看糊涂的人是您吧。咱们住家自己的厂为什么要给一个外人去打理？您真的不怕有一天他把新宝瑞从我们手里抢走吗？行，我不说了。但是爸，您要是真让姓宁的回来，那就是打咱们祝家人自己的脸了。您真的想让我成为大家的笑柄吗？你给我听好了，我要你从现在起不许插手秦宝瑞的任何事情。请进。董事长。威凯，你来了，来来来，快坐快坐。不客气啊，坐。哎呀，这段时间新宝瑞发生的事情你可能也听说了吧。我老了，不能再像从前那样事无巨细的来处理公司的事务，所以我希望你回来。谢谢您，董事长，直到现在还把我当成自己人。无论是从前还是现在，我什么时候把你排除在外了？现在公司啊，很多事情真的希望你回来处理。朱寒冲虽然是我的儿子，但是他的所作所为并不能代表我的意思。年轻人有野心，这并没有什么问题，只要不影响到公司的利益就好。朱寒冲以前的所作所为让你受了不少委屈，如果你要是因为这个不愿意回来，那你真的辜负了我对你的良苦用心。董事长，这您真的是多心了。您这么器重我，我一直都铭记于心。我也知道新宝瑞是祝氏集团的一部分，我从来没有忘记过这一点，所以我只想踏踏实实好好做事，其他的我从来都不敢多想。我想小朱董
你跟一个医师对我有误解吧？哎，这个你放心，只要你回来，我会给你最大限度的自由。厉总，好久不见。 宁总找我来，该不会只是为了说些客套话吧？啊！我们斗了这么久，我也就不跟你拐弯抹角了。我今天找你来，是想跟你说一下我们之前赌约的事。你不是已经遵守赌约，退出林海市的服装行业了吗？是，我是输了。 也退出了。不过厉总心里应该清楚，当时艾达能赢是赢在了天时。如果没有下那场大雨的话，我相信最后的胜负也未必是现在这样。胜利者只在乎结果，而失败者才会追究过程。宁总不会不明白商场的道理吧？ 我想想也觉得很奇怪，为什么当时新宝瑞的仓库会大面积的进水？这其中的缘由，我想厉总应该已经查清楚了吧？宁总，你这是在威胁我呀？放心，我今天不是来威胁你的。就像我刚才说的，我是为了我们之前的赌约。自打我进新宝瑞以来， 打了那么多场仗，自从上次我走以后，我看着新宝瑞人缘混乱，每况愈下。心里实在是不甘。更何况，祝董事长真心邀请我回新宝瑞，他对我一直有知遇之恩，我没有理由去拒绝的。上次仓库的事情，我不会再追究了。我只希望你能够把之前的赌约暂时收回，我们俩在这个服装市场上做了这么久的竞争对手，要是没有我的话，你这游戏玩的也没意思吧？好，我答应你。 这么正经请我吃饭，什么理由啊？没有理由我就走了。这次吃饭主要是要庆祝你比赛表现得非常好。这个理由还算充分。吃饭吧。 不吃啊？啊，吃。姐，上次后台的事，在一个不适当的场合，确实是我冒失了。但是我真的很喜欢你，我可以再等。
Zhao 逼着我说出那句话。我希望你以后不要再等我了。为什么？你等一个做不出决定的人做决定，你不累吗？静远，你到底要逃到什么时候啊？我没有逃啊，只不过我现在刚刚开始想要好好工作嘛。那我一谈恋爱，你是知道我的，我就没有办法全身心的投入工作。好了，我不逼你了，吃饭吧。喂，今晚有庆功宴，我和林浅都来，你来不来？啊，忘记跟你说了，我不太舒服，我想在家休息几天。静媛没来看你吧？我现在想想，可能我这次有些着急了，见到我他会尴尬吧？好吧，你照顾好自己。表面看上一副斯斯文文的样子，其实一肚子坏水。我这不是近朱者赤吗？你干嘛？你不说近朱者赤吗？给你顶两颗朱砂痣，倍儿帅。那么接下来的时间呢，请大家看大屏幕，让我们回顾一下本次比赛的精彩瞬间。好的，接下来的时间呢，让我们掌声有请本次设计师大赛的冠军宁维凯先生上台。谢谢。宁先生，有什么要说的吗？我非常感谢大家对我的支持，也非常荣幸能够拿这个奖。我觉得勿忘初心吧，其实这句话大家都听过，可是真正要做到的话，有时候会非常的难。我自己以前也是做设计的，后来就转战商场开始做生意了，所以经常会忘记自己最初的理想到底是什么。直到有一天，有个人穿着你自己设计的服装，不过他其实根本就不知道那是我设计的，所以他非常骄傲地对我说，我身上穿的这件衣服一定是一个高手，是一个与众不同而且飘然出世的独立设计师设计的，跟我这个充满铜臭只知道做生意的人是不一样的。我觉得当时我听了这句话以后，我自己都不知道该说什么，但他这句话非常激励我，让我知道其实不管做什么都要不忘初心。他能拿到冠军，居然是因为你的离开。比赛的结果并不重要，比起这个，我得到了更宝贵的东西。
林潜设计师的作品格外出色，经主办方和评委商定以后，决定破例将其作品收录杂志，与宁维凯设计师的作品共同展出。这是银河，不行。谢谢。会吃点点心吗？我不太吃这个东西。啊，我有的时候呢会悄悄的偷偷的吃一点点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能借他几分钟吗？啊，失陪了啊，随意。如果你是想向我表示感谢的话，大可不必了。你能得冠军是所有评委一致投票决定的，跟我没什么直接关系。我是要感谢你，不过不是为了这个。那是为了什么？蔡记者的事。怎么了？奇怪了，蔡记者给我回微信了，他说他答应帮我。好，就喜欢跟你们这种文化人打交道。回去啊，你把你卡号给我发过来。好，那就合作愉快。合作愉快。行。你取到照片以后，马上交给朱寒剑和董事长。好。蔡记者，什么意思？让你承认你对我好，怎么就这么困难啊？哎，我听说你跟祝氏集团的小祝董走得很近啊。啊，那些不过就是业务上的来往。你怎么突然对这些感兴趣了？这世上没有不透风的墙，尤其是咱们这个行业。虽然潜规则很多，但是也得注意分寸，别到时候钱没捞着多少，还被别人踹下台，那收场就很难堪了。你是个聪明的女孩，我说的是什么，你应该明白。啊，举手之劳罢了。哎，其实我真没想到这个蔡记者怎么口红这么不严。那你可是冤枉他了，他可是什么都没有说。你又套话。我不是在套你话，是我确定是你。在他跟我说谁都别透露的时候，我就知道是你。因为打死不承认对我好却又对我好的人只有你。好久不见啊，越来越漂亮。我就知道你今天晚上回来找我。哎，帅哥，哎，我裙子，哎呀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这就完了，这都泼我裙子上了，你说怎么处理吧？那要不然这样，如果你要是不嫌弃的话，要不然。你先穿我的行吗？你这是童装吧？我看看。哎，你别碰我！要不然等酒会结束以后，我把这衣服拿到洗衣店去洗。怎么了，陈阿姨？又惹祸了？少多管闲事，滚！我这不拔刀相助吗？你看你，毛手毛脚的，一杯香槟下去，把人这衣服都泼掉色了。陈总，人家这可是高定。怎么会掉色呢？高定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这件衣服应该是全球限量版，上个月中国区只卖出去一件，对吧？恰巧这件衣服让我买了，我没记得我送给过你。干嘛？别哭啊！我最害怕女人哭了，你一哭脸上也该掉色了。这也没有摄像头，你在这跟我演什么戏？哼！哎，小姐，回来。对你怎么这么怂？你这嘴也太损了吧！人家毕竟是个姑娘，得给人家留点面子。
哎，我这好心好意帮你，你没有感谢的话，反倒埋怨起来了，是吧？我求你了吗？真是小人与女子难养也。对呀，我就是小小人，我穿的是童装。再说了，我也没让你养我，自作多情，切！把你鼻子擦干吧，你。静远，昨天一直没联系，我怕打扰到你。但是我相信你应该能够明白，我对你是认真的。我想，我暂时还不想考虑这个事情。我知道你有你的人生计划。爸爸，我以后不会打扰你的生活。结果是什么？像你这种不长好心眼的人，肯定希望他输。我希望他赢，可他也赢不了啊。反正啊，我觉得顾总就是一个绝世好男人。可是这样的好男人，什么时候才能在我的生活当中出现呢？不是没有出现，是你眼瞎。好男人远在天边，近在眼前。哦，是吗？那好男人在哪儿啊？啊，哪儿啊？去，你等等。我刚刚喝了一点酒，头有点疼，我先回去休息了。Leave him alone, Miss Elsa. You bad luck to him. Played one, Sam. For all time's sake. I don't know. 你看啊，这世界上有那么多城镇，这城镇又有那么多酒馆，可是偏偏他却走进了他那家。其实有时候啊，我们不得不相信缘分，就像遇到你一样。但缘分就在眼前，他就这么错过了，没有抓住真是太可惜了。如果我是他，我绝对不会放走我的女人。那你能跟我说说他为什么会走吗？我觉得瑞克是有自己的事，就像上次救兄弟们一样，不得不走。保护我兄弟是我的责任。这个我可以理解。如果换做是我的话，我也肯定会让你去的。那么问题来了。你会不会像他一样走了就不回来了？不管我到哪儿，我走多久，我一定会回来的。你的手这么大，是不是只能容得下我一个人啊？其实拳头跟心脏是一样大的。我的心脏就这么大，你觉得我容得下别人吗？我在网上看到了一句话，说的特别像我现在。我的微笑可以给任何人，但我的心只给你一个。走喽！干嘛呀？
姐，所有的准备工作都做好了，这里是藏品资料和流程。这次价值最高的是一件装花罗袍，是民国年间仿明制的一件嫁衣。这件罗袍也是用雪烟绫做的。对呀，就是上次比赛的时候宁伟凯用的材料。看来我们最近跟雪烟绫好像有点缘分。哦，对了，姐，有一位耿女士想要见你，说雪烟绫这种材料是她家祖传下来的。是吗？那你带她过来吧。好的。Grace， 你好。我很好奇，耿女士是怎么知道我们这件藏品的信息的？啊，我们家家传就是做雪烟绫的，这件罗袍就是我祖上为数不多的成衣作品。我一直想要把它找回来，或者至少能亲眼看一看。我找到这位罗袍收藏人的时候，他说已经捐给 H 集团作为慈善拍卖了。你的心情我能够理解。这样吧，我会在拍卖之前安排你去鉴赏一下这件罗袍。那太感谢了。应该的。Grace， 请你看一下，这个是我们工坊的照片。现在我们布奴镇，整个镇就剩我们一家在做了。哇，这些照片好珍贵呀。耿女士，我真没想到您是这方面的专家呀。我有个请求，我希望你能够成为我们拍卖会的嘉宾。那好啊，我很乐意。太好了 ，Cindy， 那你尽快安排一下。女士，请。哎，是宁总哎。宁总先生回来了。早。哎，早啊你。宁总，早，您回来了。对啊，哎，宁总，您还是先到另一间办公室办公吧。怎么了？您之前的那间办公室还在打扫，我给您安排了另外一间。对了，今天怎么来上班的人这么少？宁总，您不在的这段时间，公司各部门走了不少人，很多优秀员工和精英都留不住，小祝总又不管。哎，宁总，宁总，宁总，您还是别开门。办公室现在也不适合办公。没事，工作不能等，就别再浪费时间了。这样，你把这几天公司需要我审批的文件拿给我看看。好。宁总，这是您要的资料。小祝总，啊，好了，你先出去吧。哎，你就别乱走了，这到处是玻璃碴的，别把你的脚弄伤了。好了，没事了，
待会儿我自己收拾就好了，都是小事而已吧。他刻意为难你，我怎么会看不出来？反正我现在也回来了，放心吧，我没事的。维凯，自从上次520你消失我未达预期之后，韩冲就一直对你虎视眈眈，你这么快回来，我真怕他对你变本加厉。你要不要再多休息几天？休息本来就是要调整状态继续工作的嘛，可现在对手都还没有离场呢，我又怎么好提早离席？其实这段时间我一直在想，李志成他的优势到底在哪里，我现在是想明白了，他身边总是有一帮人在帮着他，他是众星捧月，可我却总是一个人在孤军奋战。哟，做功课呢？我学习学习嘛。嗯，挺好。采访完了？嗯，做完了。那个，我让你搜集的雪莲的资料怎么样了？哎呦，林大设计师，自打你比完赛，你已经耳提面命的无数次跟我说雪烟灵雪烟灵雪烟灵，我这耳根子都快起茧子了。你作为设计师助理连这些都不懂，说出去多丢人。我觉得吧，你有空还是多抓紧时间谈谈恋爱，这厉总要是讨你起来呀，你肯定招架不住。他还懂套路？嗯，这厉总看上去他没有套路，实际上就是最大的套路，表面装天真，实际套路深。雅姨，我觉得你是最懂套路的。我都是跟电视剧上学的。厉总，你这是带头翘班让下属跟你一起约会啊？再工作下去你就变成工作狂了，反正已经翘班了，就把工作放到明天吧。你也应该放你老板一个假，让你的老板和他的女朋友享受一下美好的时光。话说的一套一套的。好吧，那我就奉命谈恋爱。奉命谈恋爱？那你这个任务的危险系数挺高的。你做任务不都是风里来雨里去，命悬一线，再来个最后营救吗？既然你觉得跟我在一起危险系数很高，那我们去一个危险的地方。要不要周游这个世界，带你去热带雨林南极北极冒险，甚至连上真慢吗？那边绿洲我也得陪你体验。自从在你和我的青春时光出现，我发现控制不了投向你的视线，我发誓我并不是个肤浅的俗仙。如果我说我愿意，能不能就在一起？亲爱的你别人去，就捡起被动的你，每当你就转一圈，我就爱你多一点，这世界不停在变，一个，对你唯一不变，两个，三个，在一起，六个。哎呦，这辈子都没出过这么多汗。你呀，就是去锻炼。你，我早就。我早就该料到，你跟我说约会，就不可能去那些什么西餐厅啊、电影院啊，那些小情侣该去的地方。但是我更没想到你会带我来健身。嗯，那你的意思就是不喜欢跟我一起锻炼了？没有，喜欢喜欢喜欢，可是实在太累了。那我给你看个东西，保证你能提起劲头来。嗯，这什么 ？H 集团呢要举办一个拍卖会，里面有一件藏品，我觉得你会喜欢。
仿名雪烟林妆花罗袍雪烟林。而且这个拍卖会前有一个预览会，我已经安排好了，到时候带你去看一下。好吧，那我就原谅你了。当我在设计比赛上看到师哥用这款面料，我才知道原来临海市居然有这么完整这么独特的传统工艺。我之前一直想把民族文化融入到自己的设计里面，结果这么珍贵的本土面料却被我忽略掉了。这种面料这么稀缺吗？面料是基石，再华丽的宫殿也要建立在稳固的基石上。既然你这么感兴趣，那我们再来两组平板支撑吧。你做梦。